拜拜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过来，哎，吃。完了，你现在鸡肉都不吃了吗？啊，过来，能听懂啊？给，吃，什么情况？你什么情况？哎，过来。试一下，今天有点反常，过来，这个不烫啊，这个是温的，完了，鸡肉也不吃了，不是吧？啊，我们家这个大白没点出息，妈给他鸡肉他不吃，那边扔了鸡骨头呢，他叼了一口，跟前天又在那抢。你看这怎么回事呢？他又叼个骨头又在那吃。我今天给他拿起来，他还是不吃。我这个东西他不吃。不是，你看奇怪不？他俩在那抢，他和晴天在那抢。啊，他这里有。但是你看我这里，他就不吃。一样的，我这里也有，他也不吃啊，来吃吧。嗯，不知道咋回事。有肉不吃，要找这个鸡骨头在那吃。被我给从嘴里掏出来了。嗯，晴天的鸡，这老哥给他煮的鸡腿，看到没有？也不吃。我给他鸡骨头，他刚才又吃了。你说这。你们这是要干啥？不管他了，他不吃，我给他再煮一下，看看是什么情况，再给他煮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白梅，珠海七星堆黄，目前在这个景泰县喜泉镇这边啊、一个废弃的砂石场啊，在这边已经被困了有第八天了。本来是说小狗怀孕了，在这等几天，看它生与不生呢，结果待了这么几天啊。这家伙是能吃能喝能睡的，也不打算生了，所以就决定买快递。结果快递呢，到前两天，所有快递都卡着都不动了。现在又想着等到快递到了以后啊，再出发。不知不觉都已经在这儿待了，今天是第八天了。我是六号到这里的，今天是13号。哎呀，今天早上看了一下快递，还是没动。哎，啥也不说了，做饭吃，火很旺。插个油麦菜，
开吃。油麦菜，我最爱的青菜之一。啊，炸饭必须搞水啊，没有水啊。嗯，一会儿啊，洗澡来蘸吃。这次脱身和蘸吃都要出动。因为不确定孩子能带几天，所以说再去也搞两桶水。这次是镇上啊，这三桶水是人家本地一个老哥帮忙送过来的。啊，在外面听到秦亮在叫，在吼他，他把人家的鸡腿吊着。我这边弄了的鸡腿不吃，非得给秦天抢。秦天看到他要吃呢，又在叫。我这弄的好好的，他不吃。你说，哎呦，再给他热一下，看看吃不吃。好了，也不煮那么热，化了就行。看看吃不吃。现在已经3点多，本来说打算去县城拉水的，但是刚才看了一些快递啊，依然纹丝不动。还有一个就是要拉水，我要去这个镇上拉几桶水，回来以后在这边，在这边不行了，待得无聊了。刚才又特地看了一下这个地图，因为它有一条国道，有一条省道，过省道的话应该要穿过县城的，然后走国道就不用穿县城。我还是决定说明天，今天在这待最后一天，明天我直接进县城，进县城只有10公里，然后我进了县城以后，我好好的休息一下，洗个澡，然后待个几天，我把衣服看能洗一洗嘛，然后这个帐篷的话，我在县城里面找一找，看能找得到吗？如果县城里能找到帐篷，我就在实体店买一个。这个快递到现在压根不动，你根本都不知道怎么去。还有一个就是说，如果说我快递先不退，我上次买的那个快递退来退去都退的都退乱套了，有一个都已经到了，然后人家退的时候，人家快递员跟我说让我在这个平台上找，我都没找到，都糊里糊涂都没管了。所以说这次是11个拿了一个，还有10个，我就不退了，因为县城距离这边只有12公里。所以说我决定明天去县城待个3-4天，等到县城待个3天以后，快递如果3天以后还不到，县城里买个帐篷，然后买个狗窝，其他的就是再说吧，可有可不要的，没有办法，在这等着也不是个事儿，所以说不等了，这个桶呢，是烟袋老哥帮忙把水送过来的，这个押金是40块，当然了，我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这老哥给我水送过来以后，人家虽然说给我说那个价格了，但是我给人家转钱，人家没要，一直没要。然后呢，我给人发信息说请人吃个饭，然后人家现在说没有在景泰县城，在附近哪个新区吧，说忙得很。我距离景泰县城也就10公里，我打算把这3个桶全部带过去，因为放在这里也不安全。怎么讲呢，这边经常有拾荒的一些人会在这儿到处跑，然后到时候人老哥回来了，刚好到县城去找我，他那边有车，然后找我也比较方便，到时候再请人家吃个饭。给人家转的钱人一直没收，然后一回说了一次，人家还不收，我也就不说了。那行吧，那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，再见。